今天这台是 Toyota Corolla Cross， 蛮多车友都有这个通病，就是在开的时候都会听到头顶上会有一个电流声，滴滴滴的声音，一直嗲嗲嗲的声音。等一下我们就来试一下，到底是哪边出来的声音呢 ？Let's go！ 你看哦，声音就开始一直嗲嗲嗲了。我拿出你的金手指，往你的车底电路针那边按一下，这时候你的异音就完全消失了。再次哦。来这边，我们可以帮你做车顶隔音的时候，顺便帮你解决这个问题。